打回来了。来，会来必吃，会来必吃吧，河豚。准备出发。齐大师煮的香喷喷的米饭，哇，帅哥煮的。大蒸鲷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头可以哦。看乔大师上什么鱼啊？不过你这个也是个面条干，辣鱼啊。蒋大师上大货。是张红吗？我操！乔大师，中了！来放牛，得把它这个收起来，这大呀！出来了！我操，这个大，好大，看到没有？我操！等一下，好，不止，也就20多斤，也就15斤。我操！我操！这他妈的，来摆在上面。我操，牛逼！我操，这个大。大钱！来，我操，蒋大师上大货了，这个20斤肯定有的了。没有20斤这个。拿那面，拿那个面，拿那一面，对，大张红，牛逼！800M 给我拉不住了，没有我，把线里收一点，我操！不要收太多。上河，看看什么鱼啊？没刚才我那个大。我这个也就2、3斤。应该是黄泥鲳哦。看看什么东西？我操，大白了！搞半天，那么多我一口都没有。你打的有我们多吗？我一直在打呀。船人全部看过来看你钓鱼啊，现在啊，把抄网准备好吗？你看，来，不用提，直接手提。关你啊，看你表演抄啊。网准备好。来了，线好小，线小啊！你以为啊？不要磨船管啊！哎，你放线，你放啊！哎，我就说怎么拉到你那边去了？那人的电节目也不小啊，不小，操！这有5、6斤哦。中标一点。你看黄泥鲳这么绕线。我操，这个大！大风大浪，口不好啊，早点回去了，拜拜。大风大浪。